大家好，我就是活好不连人，卖艺不卖身的姜老师。那么我们最近呢有学员安装了一个这个2019版的这个高版本的 CAD， 很高兴对吧？结果呢在用的时候这个发现CAD 最底下这里有一些这个菜单呢，对吧？它显示的这个文字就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这个方块，对不对？那么这个是为什么呢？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字体的问题当然你说我们卸载之后再重新安装能不能解决呢？这个不一定那么我们怎么办呢？今天姜老师教了一个比较实用的方法。那么我们首先呢找到我们的这个电脑上面，对吧？打开我们计算机的这个卸载或更改程序这个面板我们要找到一个什么呢？找到一个 NET framework就是这一个，对吧？一长串我就不读了主要是发音不标准对吧？那么这个就是把它卸载，然后再重装一下就可以了。那么怎么卸载呢？我们找到这个安装应用安装程序这里找到这个程序，然后卸载掉。那么我这个面板因为找不到所以我就不演示了。如果你跟我一样就是说在这个面板里面找不到这个对吧程序的话，那怎么办呢？我们在这里在左边在右边这里有个程序和功能点一下，然后它这里有一个启用或者关闭这个 Windows 系统，对吧？那我们就要强制把它卸载那么你看到没有？它这里有一个NET 3.5， 包括一个 4.7， 对吧？那么它有的版本是一个黑点有的版本是打勾。那么我们把这个加号打开，然后把这个勾全部取消对吧？全部取消，然后这里也是把加号点开，把这个黑坨坨全部取消掉，然后点确定我这里就不去给你们演示了，因为一旦卸载的话，到时候就又要重装，比较麻烦一点，所以我这里就不点确定了那么你们如果是在这个功能和程序里面找不到这个对象的话，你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点击确定，然后把它卸载掉。那么卸载之后呢，然后我们再重新安装一下把这个软件这个卸载之后呢，然后再去网上下载一个这个去安装一下下载的话可以到那个360上面去搜索可以安装一个 4.6 或者 4.7 的然后如果你是在网上搜的话，记得要到官网上去下载别到时候下一个有病毒的就麻烦了。当然如果有同学这个不知道到哪里下载的话，可以这个关注我之后私信回复这个 NET 到时候我发给你，好吧？那把这个软件重新安装之后然后再把 CAD 打开，那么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了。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 CAD 操作技巧。